他应该是给他姐姐跟奶奶说了的吧，我不知道，我是在路上碰见的。他应该是给他姐姐跟奶奶说了的吧，感谢点赞，谢谢谢谢叔叔阿姨哥哥姐妹，感谢点赞，谢谢。他应该是给他姐姐跟他奶奶说了的吧，我不知道，那难道他没有跟他姐姐跟奶奶说吗？感谢点赞，谢谢谢谢谢谢叔叔阿姨哥哥姐妹。昨天我把阿姨给收回来了，昨天我把阿紫给收回来了，然后呢，今天我就上去看一下阿紫嘛，我想是带她玩个三五几天再回来，没想到她一直说她放不下她家里面，她担心她家里面，知道吧？说怕她阿姨没有照顾好她奶奶，然后就回来了，就把她收回来了，然后昨天我把她收回去了。阿伟哥，阿紫，你在干嘛呢？哎呀，这我在家里面呢，我刚刚到家没有多久，因为我今天去找你玩了嘛，找你之后呢，没有看到你人，结果你妹妹，我在路上碰见你妹妹，你妹妹说你在山上找柴，我就相信了，我就跟着她去了，逛了一天，她那个什么，她还有一个朋友，就是。哦，他说他有个朋友，就是那个什么，从外面打工回来的吧。嗯。啊，然后就一起去了。那我妹妹现在去哪里了？她现在也没看到她回来。她没有回来吗？没看到。她是那个，我不知道哎，反正刚才就到你们那边了，我就回来了嘛，他们就自己走了嘛。不知道她去哪里了。我叔叔阿姨们都说我因为阿伟哥是这样子的，我问你个事啊，我今天我的鸡丢了，然后我今天找了一下午了，我没找到，然后刚刚我开播找的时候，叔叔阿姨们都说我的鸡被我妹妹吃了，是不是真的？然后你也在，不是他没有跟你说吗？没有啊，我的天哪，这小娃，他没有跟你说。这个鸡是没有跟你说吗？怎么可能会跟我说？我都不知道我的鸡，我刚回来，前面的时候我没有注意，后面我准备去喂鸡的时候，我就看到我的鸡不见了，然后我一直找，刚刚都草坪里面啊什么都找光了，都没找到。这他是这么跟我说的，他说是他朋友来了，知道吧？他那个说什么，他一个朋友从外面打工回来，他说他带他朋友就是去弄只鸡给他朋友吃，然后他说他跟你说了的，他跟你奶奶跟你说了的，你们都同意了的，而且他说是你在山上等着他们就是一起烤鸡吃，结果我被他骗到山上去挂了一圈，他一直说你在找柴，知道吧？你在山上找柴，这不我跟你打电话，你肯定我没有找柴，我挖土豆。我你可能在沙沙挖土豆吧，我给你打电话也信号不好是怎么着，打不通知道吧？然后就我就相信他嘛，然后我就跟他一起去了，跟他们一起去了，结果小娃我们两个，你看今天这穿着短袖这沙沙跑了一天，哎呀，哦，没事，这鸡他没有跟你说吗？这鸡没有，我以为我的鸡丢了，我一直在找。张一木，我以为你知道的呢，而且在山上，我以为你在山上，我还说去看一下你，结果很远很远，知道吗？走路，因为车子。那我不可能去玩的呀，因为我也不可能去杀鸡吃的呀，我肯定在干活。我以为你也在上面，知道吗？他跟我说是你在前面找柴了，已经在那里。我在那上面挖土豆。这没想到是这样子的，你这妹妹这，哎呀，没事没事，我就说嘛，他刚刚说我都不知道你上来了，刚刚叔叔阿姨们都说你上来跟阿姨们一起杀鸡吃，我以为我的鸡丢了，被什么眼神的都给夹走了，或者被人给偷走了，知道吗？然后我一直在找，或者在草跑到草里面去了，所以回不来，我一直在找，然后他刚刚叔叔阿姨们跟我说的，我还不相信，然后刚刚阿川连过来说的，应该因为。阿川在直播，好像那些叔叔阿姨们都跑到阿川那里去说嘛。嗯，
我以为是你知道的呢，我以为是。我怎么可能会知道？刚刚叔叔阿姨跟我们说了，然后叔叔阿姨们叫阿川跟我说的，我才知道的。这，哎呀，这搞得我也很尴尬，知道吧？没事，没事，本来那个鸡就是来杀给你和奶奶阿姨问你们吃的嘛，没事，吃了就吃了。不是，这我以为你知道，知道吧？我安不慰知小道。三妹妹了，这怎么可能嘛？你们不要乱说，不要带节奏，知道吧？我怎么可能喜欢他妹妹嘛？对不对？那我是不了解情况，知道吧？他说是那个，他说是你在山上，就是等着他们，就是一起去烤鸡吃。然后他说是他还为了那个他朋友，他那个朋友也说对的对的。然后我就相信了，知道吧？然后我就跟着去了，而且走了很远，一直没有到，就是走路很远很远，知道吧？到山顶上去了。哦，没事。哎，那现在他还没回来吗？没有看到回来呀，也没看到鸡，也没看到人。那这他是不是他没有跟你们说的话？他是可能是怕你们，怕你和你奶奶说他，所以他可能不敢回来玩呢，是不是？不知道。这麻烦了，这哎呀，你们说我花心大萝卜，不要这么说啊！真的，我确实不知道。今天小王在现场的，小王给大家说一下，你看。对啊，今天我们去的时候，然后他就说是请他朋友从外面打工回来，然后呢说杀只鸡，然后请他朋友，然后我们去的时候就他把鸡拎着，然后把我们骗到这个山上去，到山上去的时候，然后说他自己在山上找柴，然后呢后面呢一直没有他的消息，到最后呢他一直都还在一个谎言，没跟我们说清楚，这不怪我哥，也不怪。就是说，我们也不知道嘛，这个事情。因为他当时他把我带到山上去之后呢，山上也没有信号，知道吧？山上也没有信号，所以那年也前面我联系阿紫的时候，阿紫那边可能没有信号。然后我到山上的时候，那信号一个都没有，那山顶上去了。然后他一直说在山上找柴，一会儿就来了，那搞了半天也没有来。后面我们下来的时候，天都要黑了，就我就回来了。对啊，你们要相信阿伟哥，他心里面只有阿自己的，所以呢，今天呢是一个误会，也是就是说被他妹妹骗了。没事啊，你们都不要怪伟哥了，肯定是我妹妹搞的鬼。没事没事。所以说呢，今天去的时候就应该跟阿自己说一声，然后再去的，对。